香港人讲求创新，起楼都要创新。而家其中一种新式嘅建筑方法就系组装合成建筑法。当喺地盘现场进行紧打桩、地基等工程嗰阵，负责发展项目嘅注册专业人士及注册承建商同佢哋嘅团队，可以同步喺厂房监督生产独立嘅立体组件嘅过程，包括安装饰面、装置及配件。组件完成后，会运到地盘，好似砌积木咁装嵌，有效缩短喺地盘现场嘅施工期。亦因为组件喺厂房生产，工人可以喺安全舒适嘅环境做嘢，减少高空工作之余，又唔使日晒雨淋咁辛苦，就更容易建造又安全又优质嘅楼宇。所以近年唔同嘅国家都已经陆续采用。最近香港建造业界亦开始使用呢种方法起楼，但系呢种方法喺香港嘅发展仲系起步阶段，业界可能唔熟悉点做，要摸黑行路，所以屋宇署已制定指引及便利措施，帮大家开灯引路，令业界更容易采用组装合成建筑法。在香港起楼受建筑物条例监管，那怎样确保在厂房生产的组件符合条例呢？为了令业界更有信心采用组装合成建筑法，屋宇署在2017年推出预先认可机制，向符合条例要求的组件供应商发出原则上认可，业界可以在这份预先认可名单上轻松找出符合建筑物条例要求的组件供应商，再共同制定发展项目的详细设计，悭翻更多时间及资源，亦可以提升项目正式获审批的效率。屋宇署为进一步推动组装合成建筑法，在2019年5月推出一项宽免政策，豁免组件的部分楼面面积计入总楼面面积，等业界采用组装合成建筑法的时候能够有更多弹性，透过预先认可机制及一系列的指引及便利措施，屋宇署致力推动组装合成建筑法及协助本地建筑业踏上新世代。本地建筑专业人士及承建商熟悉本地需求及法例，而来自不同地方的组件供应商可以为香港带来最新技术，本地业界和组件供应商各自发挥所长，两者好像拼图一样，找得啱就可以一拍即合，拼出新一代的香港建筑蓝图。